家太，伯父伯母在家里等你哦。既然回来了，不去见见？ 真好啊，终于能团聚了。为什么问我？ 我生于此，长于此，我为何不属于这里？来来来，都来看看，好东西错过可惜，错过可惜哦。姑娘好眼光，一眼便相中咱摊的镇摊之宝，别看它不起眼，这可是盏盘吃灯啊，这灯啊。 今天是季海杰，什么都有可能。光阴为何必须如流？忘没忘，其实无所谓。记忆终将随着日升月落，逐渐模糊淡忘。与其留住记忆，不如停下光阴。<笑>你我此刻就在这里。 祭海节亦会如常举行，这便够了。嗯，小花又想得到些什么？为何如此迫切不安？ 小花呀，小花。 你有没有想过，说不定现实中的我们早已溺水而亡。<笑>遭遇船难，可是你自己说的。骇浪之下，岂能毫发无伤？<笑>为什么不可能？你有没有亲眼见过九幽之下？ 凭什么认定这一切并非真实？
若为海中孤魂，又能归去何方？金银花茶有助于安神静心，疏解郁气。凉的，不烫。茶饮花香，以益茶味。金银花茶以毛峰为底，熏花半合。金银土香，茶皮稀香。如此提花复熏，香入茶骨，花韵方成。这便是木品，虽未饮下，妙韵已至。花很好，不仅能入茶调韵、入馔调色，还能入药调方。有些能养颜，有些能养心。花的好，真是一点点都不想放过。这里很舒服吧？小的时候，我能就这样在这待上一整天。花固然很好，更重要的是，还有他。就快来了。小花，今天来了新客人，要乖乖听话哦。没想到这么巧，你也姓花。小花陪伴我度过了无数个日夜，只有在这里才能见到她。抱抱。当然可以，毕竟你们很像。终于笑了。小花，还是这样好。当然能。你在这里所见的一切，花田中所在的花草皆有妙用。花茶只是最基本的，鲜花还能制成各式花糖、各样花蜜。花家郡主很累吧？这药是由金盏花制成，能消除炎症，使疮口愈合。伤不深，却还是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吃颗花糖吧。
留下吧。留在这里，我们一起。与人交往，最终只会留下伤痛与麻烦。你何须在意？你想怎么做？就试着来阻止姬海杰吧。嗯哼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还有一些事必须处理，夏他家就在不远处，我带你去找他吧。果然没进去。啊，藏宝图收好了，十年后小太诞辰，可别找不着了。十年啊，真快！十年后小太可长成大太了，19岁，还会想玩这个寻宝游戏吗？安心安心，小太虽然什么也没说。当我把箱子收走的时候，他那眼神可好奇了，绝对在意的不行。哎呀，你怎么不喊我看一眼啊？我也想见见小太好奇的模样。哎，到时候他挖箱子，我们躲在旁边偷看吧。那必须的，想象一下，他发现里面放了那个的神情，一定很可爱。你说我们陷入困境，看来不尽然呢。他这样的神情已经很久很久很久不见了。你要再次夺走他的幸福？啊，有客人。你们是？啊，我们是来祝贺的。今日您大喜，想来也收到许多祝贺。鲜花虽不比珠玉，亦能增色添香，还望道主喜欢。啊，现下还不是道主呢，不过这花我很喜欢。你们若不忙，不如进来坐坐，我准备些小点心，想答谢你们的祝福。如此，我便替他们谢过道主了。
各位好好聊聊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你们兄妹二人先在这儿坐会儿，我这就去准备些好吃好喝的来。不麻烦不麻烦，我就喜欢让人尝尝我的手艺，你们稍等，很快的。哎，小太太爹，前些时候泡上的海石花放哪儿了？放哪儿？啊，我找找。他一直都是这样。喏，这是椰奶石花冻，夏家特调，清凉消暑最为合适。其中的玫瑰花瓣还是你们带来的呢，增色添香，果然不错。石花冻得慢点吃，吃急了容易呛着。啊，好些了吗？哦，抱歉抱歉，情不自禁就……只是你这模样，和我家小太真有些像呢。小太是我儿子，他也特别喜欢石花冻。每回总让他慢点吃，那孩子却还是忍不住吃急了。好在石花冻一化，否则我可要担心坏了。啊，虽然这样说有些冒昧，但是你方才的模样和他真是太像了。连害羞的模样都很像。晚些时候等他回来，介绍你们认识认识吧。那孩子和爷爷出海去了，啊，趁他不在，和你们说个趣事吧。在他还小的时候，我领着他入海探珠，那孩子仿佛天生就属于大海。我尚未教演，他已无师自通，满心欢喜与鱼群共游。从那之后，他便总去海里和鱼儿们玩在一块儿，还一度以为自己也是条鱼呢，真是可爱。虽然他平时没什么表情，也不怎么说话，但在海里和鱼群同游的时候，笑得可开心了。唉，他都不曾这样对我们笑过呢。就是就是。抱歉抱歉，一谈到那孩子，总是忍不住多说上几句呢。我总想着不能错过小太人生中的每一刻，然而今晚成为岛主之后，便没办法时时陪在他身边了。不，我想也必须这么做。小太的爷爷年事已高，有些事就算有心也无力为之。成为岛主不仅仅是延续他的意志，真相必须让大家知晓。长久以来的罪孽不该再延续了。鲲岛本该是情岛，化鲲为鹏并非毫无代价。今晚的祭海节，我会亲自将真相公之于众，改变错误。青岛与大海，我们与自然本该和谐共生。快逃，
在这里，不然你们会死的。我不会离开，我不会就这样丢下我爱着的家人与小岛。可是今晚公布真相后，或许会引起民怨，遭遇威胁，但我认为我的选择是正确的，也是必须要做的。我不会轻易送死，但若真走到那一步，死亡也并不可怕，不过是回归大海的怀抱，成为万千生命的一部分。我不会离开，也不会逃避。我会在今晚成为昆岛岛主，而后我才能更好地保护我所爱的一切，城浦的小岛，自由的大海，我们的家园。我能感受到你是真心为我们担忧，善意的提醒不需要道歉。你和小太真的很像，那孩子也是这样，有些笨拙，不善于表达，却有着一颗比谁都温暖善良的心。离姬海劫还有段时间，不如去小太的房中歇会儿吧。这幅画本来也要放进光影宝箱，可惜来不及放入，母亲便将宝箱藏起来，藏宝之处毁于余土。他们打算在十年后的诞辰赠予我，如今已过去十五年了。那个木雕小船是我和父亲一起刻下的，风铃和外面的是一对，这个珠帘上的珠子是我和母亲一同入海采回的，这里的所有和我离开的那日一样，午夜梦回，我总能听见母亲哼唱的摇篮曲。我循着歌声来到窗前，望见的一如今日所见。可每当我推开门，梦便醒了。现在我就在这里，梦没有醒，他们是不是真的回来了？十五年前我便已经知道他们回不来了，我知道的。可他们现在就在我身边，隔着一扇门，
他们就在那里等我。我不能就这样走了。15年前，我只能在船上眼睁睁看着昆岛沉没。如今，我又怎么能让他们在此？只是吓了一跳，除了父母，不曾有人摸过我的头。可以继续。虽然我很喜欢你们，但我是不会说的。万一你们回头就告诉小太了呢？宝箱藏在一个充满回忆的起点，小太一定会知道的。您会希望他成为岛主吗？小太太呀，深爱着这片大海，也爱着小岛。她想做什么，就去做吧。小太还没回来吗？可能和爷爷直接去祭海节了。我们一会儿也准备准备过去吧。你们记得要好好回家哦，家人该担心了。那天没有回来，对不起。我一定会回去。谢谢你们。这个想给你。母亲父亲的事情，谢谢。我想送这个感谢你。
若你不信神的旨意，就试着来阻止姬海劫吧。月夕阴，你说那位海巫的名字是叫这个？原来他是15年前的那位海巫。昆岛的海巫与如今晴岛上的那种十分不同。旧时的历任海巫会遵照海神娘娘的旨意，从适龄少女中选出继任者加以培养。神选而出的海巫从7岁便开始担任海巫职责，主持祭海节。而月夕阴，如果他真是15年前的那位海巫，恐怕不好对付。我曾听说过岛民尤其尊敬他，因为海神娘娘与渔获的传说流传至今，只有在他担任海巫的5年时间里会获得无比丰富的渔获。就像故事里说的那位受海神娘娘青睐的少女一样。祭海节从未改变，一向如此。而渔获就是祭海节的果实。不对，应该说祭海节是为庆祝渔获。从我记事起，祭海节便一直是这样的。不如去问问村里的老人家吧。大家印象中的祭海节都差不多。我好像没有人给我讲过祭海节的由来。每年这个时候祭海节，然后就会有渔获丰收。不需要问，也不用谁解释，大家就这样习惯了。那朵兰花很好看，是葵别上去的。晴岛也少见，有些鱼看不见蓝色，以渔业为生的岛民便觉得蓝色的花草寓意不好。鲸鱼就看不见。
流伤是第一次，神女高歌是第二次，你来晚了。我的记忆里没有他。不见了。是害怕我，
沉在浪下的几个大圆圈都是鲸鱼，那几根弯弯扭扭的竖线是礁石柱，小一圈的这个圆也是鲸鱼。我从来没进入过海神像，抱歉，我对旧岛的了解太少，帮不上你的忙。不，你很厉害。那我会一直一直跟在你身边，和你一起寻找生机。我记得一点，过去在旧岛，每次渔获大丰收都是夜里，那的确是祭海节完成之后。可之前没有过鲸群袭岛。我想起来了，其实很小的时候我就见过鲸群了，他们每年都会来到旧岛附近。母亲也许知道，要的，我会好好和他们打招呼，还要对母亲笑一笑。我知道你们在找什么，正巧我这里也有一些你们想知道的东西，要不要来我的花房小叙？